好久不见，兔年第一期开个新的系列，叫凯凡说，也就是我说。之前都是借助一些资料转述别人的结果以及我的想法，凯凡说将100%是我自己的想法，跟任何大家现在已知的宗教、政府、都市传说、学术学科、心理疗愈、灵修等等都没有任何关系，就是我的。如果有雷同，可能大家的目标都是一样的，就是希望这个世界或者是每一个人变得更好。这个系列准备期没有上限，必须过了我自己这一关。现在这期我就准备了2个多月，本来想元旦就上的，后来想新年就上，结果拖到了现在，后面不会让大家一直等啊，会跟其他视频穿插出现。今天第一期，我们来讨论一下意识。UFO 爱好者已经发现外星人会对我们产生一定的影响，看过巴西 UFO 听证会的朋友都知道，外星人至少希望我们不要核战，友好相处，所以还是希望我们好的。在 UFO 的圈子里一直有一个说法，就是人类需要提升意识。那什么是意识？怎么提升？其实在各行各业已经有各种方式，今天来说一下凯凡的版本。所有想让自己过得好一点的人都已经在提升意识了。在我眼里，成长就是提升意识，就这么简单，跟有没有外星人没有关系，只是外星人让这个事情有更多层面的意义。提升意识是一个漫长的过程，抽丝剥茧型的，不是那种今天我相信外星人存在了，我的意识就到位了，没有到位这回事儿啊，更别说瞬间到位。意识提升是一个无止境的事儿，只有过程。在这个过程中，你就会发现自己越来越平和，越来越善良，越来越坚强，诸如此类的特性慢慢就体现出来了。先说一下我是怎么理解意识的。我认为意识有两个非常重要的部分，缺一不可，一个是认知，一个是心智。认知就是你如何看待一个事物，你怎么解读它，怎么理解、识别、分析等等，这些都是认知。假如那有件事儿你看见了，这就是外部信息传输到你大脑里，然后你的大脑对这些信息进行解读判断，最后给这个事情一个定性，这就是你的认知过程。举个例子啊，假如说路上有一只小小狗对着一只大狗在那狂叫，有人说呀这小狗脾气真大，这就是一种认知。然后另外一个人说呀这小狗害怕了，这就是另外一种认知。从这两种结果就可以看出来，每个人的认知水平是不一样的。你是哪个水平的认知，你就会得到哪个水平的结果。同一只小狗，因为两个人认知水平的不同，给出了不同的定性。一个认为它是凶的，一个认为它是脆弱的，这可是两极的差别。所以从看到到解读明白，这就是认知。而这个过程因为水平的不同，得到的结果就不同。小小狗的例子其实很简单啊，方便大家理解，但是生活要比这个复杂的多。但是就这么简单的例子，类比一下符合这个逻辑的事儿太多了。家长怎么解读孩子的，老师怎么解读学生的，老板怎么解读员工的，国家怎么解读人民的，这些都是从上级往下级去解读的，对吗？那么下级也会反过来去解读上级，然后异性之间、朋友之间、互联网还有各种信息，每个人用什么水平去解读这些信息，认知的差距就出来了，世界因此变得错综复杂。那什么是心智呢？心智的核心其实就是情感或者说情绪，分两种，一种是随时出现的，一种是长期存在的。随时出现的是你看到一件事儿，解读出结果，立马就有情绪反应，你看到地震会害怕，看到喜欢的人会开心，几乎同时，但一定是先有认知结果的。所以如果你的认知结果就比较负面，你的情感反应就很容易跟着负面。刚才说那个小狗凶的人，如果情感反应好，他可能就不理了，反应要是不好，他可能会想压制小狗的脾气，骂呀甚至打呀都有可能。另外那个得到好结果的人，他的情绪反应也可能有高有低，低的话他可能会说哎，你怕什么呀，他又没咬你，别叫了。所以只有认知水平高，心智水平也高，才会有最好的反应。主人的话一把把小狗狗抱起来说啊，你害怕了，不怕不怕，我们走。要是外人的话就说呀，这小狗害怕了，快抱起来，一句话舒舒服服解决所有问题，小狗狗也不害怕了，也停止扰民了，又有爱又优雅，这个事情就好像没发生过一样，多好。我们现实生活中有没有就这样的事儿？最后两个主人吵起来了啊，这就是水平。然后你看小小狗的事儿，就一句话一分钟就过去了。所以这种情感是随时随地产生的，一天能产生无数次。而长期存在的情感，我管它叫情感特质。大家一定听说过形容一个人说他心智强大，就说他坚强，对吧？那善良啊、和平、包容、共情等等，这些都是高水平情感特质。猥琐、虚伪、歇斯底里、懦弱，这些都是低水平情感特质。这些特质都是长期存在在一个人身上的，有一些是天生的，有一些是后天形成的。后天形成的也是因为认知。你看有人就觉得吹牛特别爽，爽虽然是一种情感，但这其实是他把这种爽的感觉误认为是一种成就感，这就是认知问题。而别人会觉得这个人太虚荣，虚荣就是一种情感特质，长期存在不好改变的。有些人一辈子都很虚荣，如果这个人变了，不虚荣了，
一定是他认知变了。所以心智的追求是既能随时随地以平稳的情感处理事情，也具备良好的长期情感特质。就好像说一个人随时随地礼貌待人，一辈子坚强善良。好，认知和心智都说了，而且一个人的水平哪边高哪边低不一定，那怎么去评定他们上一级意识的这个水平在哪里呢？是两个的总和还是两个的平均值呢？你们可以说说。我个人认为哪边低哪边代表意识水平，高的那边拉不上去啊。不要觉得我答案残忍啊，举个例子感受一下。如果一个人他能识别一个国家在全球层面的局势，然后他决定核战，是不是就在最低的那个？再换一个，如果一个人抢银行，他的理由再感人，他也是抢银行，对吧？还是在低点。大家要明白，一个人的技术能力和他的情感水平是不挂钩的。犯罪高手都是技术高手，低的都是情感水平。所以意识最终可能更多的是指情感表现的水平，而好的情感反应又是离不开高认知这个台阶的。